言录点 http://menzion.zsd.com/mingren/e=%80%, AB%, 与其做愚蠢的智人，不如做聪明的愚人。莎士比亚谦逊是最高的客气功夫。莎士比亚口头的推测不过是一些悬空的希望，实际的行动才能够产生决定的结果。莎士比亚爱情，它会随着全身的血液，像思想一般迅速通过了五官四肢，使每一个器官发挥双倍的效能。它使眼睛增加一重明亮。恋人眼中的光芒可以使猛鹰炫目。恋人的耳朵听得出最为细的声音，任何鬼祟的奸谋都逃不过他的知觉。恋人的感觉比带壳瓜牛的触角还要微妙灵敏。恋人的舌头是善于辨味的。巴丘斯希腊酒神显得迟钝。莎士比亚一个面具套不下所有人的脸。莎士比亚，你自己和你所有的一切，倘不拿出